这台笔电靠着玫瑰金就可以打包啦。苹果真的玫瑰金上瘾，手表、手机、平板通通都粉粉的，现在连笔电也来了。2016年版本的 MacBook 今天起正式在经销商开卖。说实话，外观和上一代长得完全一模一样，整台机器从头到尾就是靠着玫瑰金的高颜值来卖人。12寸的萤幕维持着超级轻薄，认真的来看真的美啊，就连路上的大叔姐姐都心动了。那如果说当时我看到这台话，你会想吗？会啊，玫瑰金比较漂亮，因为像粉红色的感觉，因为它很轻，它比我这 Air 还要轻。然后颜色呢，会不会让你觉得尴尬？其实不会，我觉得，因为你去全场都看到你在用。大家好像颇心动的哦，但等一下等一下，这台键盘还是好浅，打字会有点不习惯，也没有闪闪发亮的苹果可以炫耀，这样41900元你花得下去吗？但靠着高颜值还是很容易掉出大神我的少女心呢。